全军建主称尊大荒九州十万八千载，一朝陨落，引起各方厮杀，争夺其至宝。徒儿已经为你守灵七日，也镇压了那些叛徒和死敌。谁昔年杀我弟子，我武将至宝十方剑经，让清算。区区小小宗门，还想趁火打劫？你喊捉贼，看招！师尊才去，一个个的就都按捺不住了。孽畜，你也敢来抢？留下的一切该由我继承，自今日起我清堂当独尊大荒。待我归来，但愿你们都还好好活着，我的好徒儿们。